很多人从来没有认真思考过，一个看似普通的咳嗽，究竟可能隐藏着怎样的信号？也许你自己或者你身边的人已经咳嗽了很久，却始终认为这不过是天气变化、感冒之后的余症，或者只是多年吸烟留下的慢性支气管炎。于是人们习惯性的忽略它，把这种声音当成生活中的背景噪音，一天又一天的继续忙碌。但有时候身体发出的信号并不是简单的抱怨，而是一种安静却持续的提醒。长期咳嗽在很多情况下确实只是普通的呼吸道炎症，可是在少数情况下，它也可能是身体在悄悄传递更深层的信息。当一个人每天清晨醒来开始咳嗽，或者在夜晚安静的时候突然被咳嗽打断睡眠，人们往往会安慰自己说这只是老毛病。然而医学世界告诉我们，真正值得注意的往往不是一次突然的症状，而是那些持续存在却被忽视的变化。许多人直到症状明显加重，才开始意识到身体早已发出了无数次提醒。在医学科普领域，一些专家经常提醒公众要更加认真地观察身体的变化，其中就包括 Dr. Neil Lishi 提到的一个重要理念，那就是不要轻易忽视长期存在的呼吸道症状，因为人体从来不会无缘无故持续发出信号，每一种持续的变化背后往往都有原因。当咳嗽持续数周甚至更长时间，有些人会简单地归因于慢性支气管炎，尤其是在长期吸烟的人群中，这种判断似乎更加理所当然。毕竟慢性支气管炎在现实生活中非常常见，它会带来咳嗽、咳痰、胸闷以及呼吸不畅等表现，而这些症状也恰恰与许多其他肺部疾病非常相似。正因为这种相似性，很多人在最初阶段很难分辨真正的原因，也因此更容易选择忽视。时间在不知不觉中流逝，人们习惯了这种身体状态，甚至把它当成一种正常现象，但身体的变化从不会毫无意义的发生。真正值得思考的问题是，如果一种症状持续存在，而且逐渐变得不同，我们是否应该停下来认真观察？医学的发展让我们逐渐意识到，很多疾病在早期阶段并不会表现出剧烈的痛苦，而是通过一些细微、缓慢、几乎被忽略的信号出现。长期咳嗽正是其中一种最容易被忽视的信号。有人可能会问，如果大多数咳嗽都只是普通炎症，那么为什么医学专家仍然不断提醒公众注意这些变化？答案或许并不复杂，因为真正重要的不是让人恐慌，而是让人保持警觉。当人们开始关注自己的身体时，就已经迈出了保护健康的重要一步。而在呼吸系统疾病中，有些问题如果能够更早被发现，结果往往会完全不同。正是在这样的医学背景下，越来越多的健康科普开始提醒人们重新思考那些被忽视的小症状。因为有时候一声持续的咳嗽可能只是普通炎症，也可能是一段故事真正开始的地方。当人们逐渐习惯一种持续存在的症状时，危险往往正是在这种习惯中慢慢靠近。很多长期咳嗽的人最初只是偶尔清嗓，后来变成每天咳几次，再后来变成一种似乎无法摆脱的节奏。可是因为这种变化发生得太慢，人们很难在第一时间察觉其中的不同。有人会说，既然已经咳了这么久，身体也没有出现特别严重的问题，那大概就只是慢性支气管炎而已。正是这种看似合理的判断，让许多细微的异常被忽略。医学研究告诉我们，慢性支气管炎确实会带来长期咳嗽、痰多以及呼吸不顺畅等表现，而且在季节变化或感染的时候，症状还可能加重。但在经过适当治疗之后，这些症状通常会有所缓解。问题在于，并不是所有长期咳嗽都会按照这种规律变化，有时候症状不会因为治疗而明显减轻，反而在时间的推移中逐渐变得更加顽固。最初只是清晨的几声咳嗽，后来变成白天也会出现，再后来甚至在夜晚安静的时候突然加重。很多人直到这一刻才开始感到疑惑，为什么熟悉的症状似乎正在悄悄改变？正是在这些变化之中，一些隐藏的信息开始慢慢浮现。医学专家在健康科普中经常提醒公众，观察症状的变化，
比单纯记住症状本身更加重要。Dr. Newleasy 曾经提到，如果一个人长期咳嗽，却发现症状与过去的规律不同，比如持续时间越来越长，咳嗽频率逐渐增加，或者伴随新的异常变化，那么就应该认真对待这种信号。因为人体在出现问题之前，往往会通过细微的方式发出提醒。有些人会注意到痰的颜色发生变化，有些人会突然发现体力不如从前，还有人会在不经意之间发现体重慢慢下降。这些变化单独看似乎都不严重，但如果把它们连在一起，就像一幅逐渐清晰的图景，悬念往往就在这里产生。因为没有人能够仅凭一个症状就确定真正的原因。也正因如此，很多患者在最初阶段并没有意识到问题的复杂性，他们只是继续等待，希望身体能够自己恢复正常。然而，医学经验告诉我们，真正值得警惕的，往往不是突然出现的剧烈症状，而是那些逐渐改变却被忽略的细节。当咳嗽开始变得更加频繁，当胸口偶尔出现隐约的不适，当某些变化持续存在却找不到解释，人们才会开始思考一个问题：如果这不仅仅是普通的慢性支气管炎，那么背后真正的原因究竟是什么？这个问题正是许多医学故事转折的开始，也是人们重新审视自己身体信号的重要时刻。因为在呼吸系统疾病中，有些情况在早期阶段看起来几乎完全一样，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它们会慢慢显露出不同的轨迹，而理解这些轨迹往往是保护健康最关键的一步。当一个人真正开始认真观察自己的身体时，很多曾经被忽略的细节会慢慢变得清晰。长期咳嗽也许仍然只是普通炎症，但它同样可能是一种提醒，让人停下来重新思考健康的意义。医学的发展让我们逐渐明白，疾病并不是突然出现的，它往往经历一个漫长而安静的过程。在这个过程中，身体会不断释放一些微小的信号，而人们是否能够及时注意到这些信号，往往会影响未来的方向。很多人在听到肺部疾病的话题时，容易产生恐惧，但真正的医学理念并不是制造恐慌，而是帮助人们建立更加理性的理解。Dr. Newleasy 在多次医学分享中强调，人们最重要的不是过度担忧，而是学会在合适的时候进行检查和确认。因为现代医学提供了越来越多的检测方式，当身体出现长期异常却无法解释时，通过影像检查或专业评估，可以帮助人们更清楚地了解真实情况。事实上，大多数持续咳嗽仍然与感染或慢性炎症有关，并不意味着一定是严重疾病。但真正值得警惕的是，当人们因为习惯而忽视身体的变化时，就可能错过更早了解真相的机会。想象这样一个场景，一个人多年习惯清晨咳嗽，却突然发现这种咳嗽逐渐延续到白天甚至夜晚，或者曾经稳定的症状开始出现新的变化，例如偶尔胸部隐痛，或者体力似乎慢慢下降。这些变化也许仍然有很多可能的解释，但它们至少提醒我们不应该再继续忽视身体的声音。健康从来不是一种理所当然的状态，而是一种需要持续关注的平衡。当人们愿意倾听身体发出的信息，就已经在为未来做出更好的选择。也正因为如此，越来越多的健康科普开始鼓励公众主动了解呼吸系统疾病的知识，不是为了让人焦虑，而是为了让人更加从容。当我们理解了不同疾病之间的差异，理解了症状变化背后的意义，就不会再轻易被表面现象所误导。长期咳嗽有时只是普通的慢性支气管炎，但有时候也可能隐藏着更复杂的原因。而真正的关键并不是自己做出判断，而是在需要的时候寻求专业的医学评估。这样的态度并不是对疾病的恐惧，而是一种对生命负责的智慧。因为很多时候，健康的转折点并不是出现在疾病最严重的阶段，而是出现在人们第一次认真倾听身体信号的那一刻。如果你正在观看这段内容，也许只是出于对健康的好奇，也许是因为你或家人曾经经历过类似的症状，那么请记住，了解知识本身就是保护健康的重要一步。如果你从我们的主题中获得了帮助或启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点赞并打开通知铃，这样
你就可以更早看到我们发布的新视频。